关注台山，关注台山荣美。涌騮鎮地處台山市東南部。品項目為鞏固同保護生態環境，涌騮鎮以建設美麗鄉村嘅理念，全力打好空氣、水、土壤三大戰役防治攻堅戰，加快建設美麗涌騮。涌騮鎮始終堅持將河長制工作作為生態文明建設嘅重要舉措，引用現代管理理念，通過整理、整頓、打掃、清潔、素養嘅管理標準，揸緊循環推進，有效規範墟鎮秩序同提升居民文明素養，形成長效嘅管理機制。2020年係脫貧攻堅決戰決勝之年，涌騮鎮委鎮政府高度重視精準扶貧工作，打造扶貧致富街項目同扶貧光復項目係涌騮鎮推進扶貧工作嘅主要做法，並深入開展結對幫扶騙訪等方式，深入開展精準扶貧工作，多措並舉提高貧困戶收入，幫助貧困群眾解決實際問題，確保高質量穩定脫貧。藍圖已經繪就，逐夢唯有篤行。涌騮鎮以產業興旺、生態宜居、鄉風文明、治理有效、生活富裕嘅新姿態，借力改革創新的如存巨筆，墨畫美麗留洋嘅希望，為珠西地區鄉村振興工作貢獻涌騮力量。